新的事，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典，新的盼望。我们要唱新歌，充满神的荣耀。我现在跟大家分享的笑话，让大家轻松一下。有对夫妻吵架的时候，这个太太就进到厕所里面，一直在刷马桶。每一次刷完马桶出来的时候，先生发觉，刷完马桶之后，这个太太就情绪就稳定下来，而且比较不生气了。经过几次之后，这个先生终于忍不住问他说：“难道刷马桶可以消你的气吗？”这太太说：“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用你的牙刷去刷马桶。”好，拒绝圣经，我一直宣告三点一起：我是有价值的，我是可爱的，我是被接纳的，我是被饶恕的，我是有能力的，我是蒙受祝福的，因为我是文牧者，我并不是缺乏。神都帮助我们，神力量我们呢，我靠着那加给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再真正的说，我是有价值的，我是可爱的，我是被接纳的，我是被饶恕的，我是有能力的，我是蒙受祝福的，因为我是文牧者，我并不是缺乏。神都帮助我们，神的力量我们呢，我靠着那加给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愿上帝应许临到每一个凭着信心相信他应许的人身上。我今天跟大家分享倒空负面的情绪。我们经常会碰到挫折的事情，别人得罪我们，我们做了错误的决定，我们的计划没有按照我们的时间表进行，别人抛弃我们，别人不在乎我们。很多时候，这些负面的情境会让我们内心里面充满苦毒、挫折、怀疑、失去热情等等，这些都是负面的情绪。这些负面的情绪会影响我们奔跑前面的道路。这些负面的情绪太多累积在我们身上的时候，会像一个重担把我们拖累，以至于我们不能领受上帝摆在前面更美好的恩典、更美好的人生。你要想象，你的人生就好像一个容器一样，有固定的容量的。你里面如果装了太多负面的苦毒、不能饶恕、愤怒、怀疑、失去热情、沮丧等等，因为这些负面的情绪已经占据了大部分的空间，以至于上帝要给你的平安、上帝要给你的喜乐、创意、带领、机会等等融不进去，你的人生就失去了上帝要给你的那美好的未来。很可惜，很多人任凭别人的得罪，内心产生苦毒；别人的抛弃不能饶恕，自己的计划失败，自己做了错误的决定。活在悔恨当中，活在懊悔当中，无法原谅自己，以致这些负面的情绪占据了他生命大部分的空间，充满了他的心思意念，以致即使上帝要给你恩典，给你祝福，上帝要医治你、恢复你，给你再次机会，都没有空间可以融进去的。所以我们要定期的排空占据我们心思意念那些负面的情绪，我们都会有的。我们都会碰到负面的情形的，环境有时候会让我们愤怒，别人所作所为有时候会让我们感到沮丧，内心产生苦毒。这些我们不能避免它来到，但是你可以让它不停留在你的心思意念当中，你可以让它不停地在你的生命当中，他们会来，问题是你可以把它排空，你可以把它转移出去。圣经里面有一句话讲说，清心的人有福了，他们必得见圣。清心的人，清心这一句话原文的意思是排泄的意思，叫 cathartic， 就好像我们导尿管一样，那个字 catheter 导管，意思是说，一个人如果要能够看到上帝的恩典、上帝的祝福，你要排空你内心里面影响你、感染你、污染你的那一些负面的思想跟负面的情绪。其实特别是外科医生，当看到一个地方感染的时候，其实他们最重要的是把感染引流出来。他们不太在意里面是不是有感染，他们在意的是这个感染脓有没有被引流出来。只要外科医生把一个导管放在长脓的地方，他确定每一天有脓出来，他就可以确定这个病人会得到恢复了。如果这个导管塞住了，或是没有导管，脓没有出来，他们会担心感染还在里面。人生也是一样，很多事情成为我们的感染，如同细菌对身体的感染一样，你的苦毒、你的愤怒、你的不能饶恕、你不能原谅，对我心里是一种感染。你要把它引流出来，你要透过上帝的应许，
透过认识上帝、相信上帝的话，把它引流出来。当有人得罪你的时候，你不用愤怒，你不用太在意。是的，你会有一段哭泣的时间，但是你不用一直哭泣，因为你相信上帝必定为你伸冤。是的，有人抛弃你、离开了你了，你要知道，上帝看到你滴的每一滴眼泪。上帝既然允许他离开，上帝必定有更美好的预备。也许你努力的工作，想得到应该有的升迁，但是别人却用耍一些政治的手段，以至于你没得到应该有的升迁，你愤愤不平，你苦读，你想报复。但是当你相信，如果这个不是属于你的，上帝不会轻易让这个是属于你的，上帝不会让人轻易把它夺走了。既然让别人夺走，你要相信这不是对你最好的，上帝有更美好的预备。当你定睛在上帝的应许，相信上帝看到你的一切，相信上帝知道你所受的委屈，相信上帝从来没有离开过你、撇下过你，相信上帝会为你伸冤，相信上帝会在你的敌人面前为你摆设宴席，相信上帝会供应你一切的需要，指引你前面的方向，相信上帝必定在耶稣基督里面率领你得胜，成为得胜蒙受祝福的人。你这样想的话，你就是把这些负面的情绪、负面的影响从你的生命当中引流出去的。你就如同刚刚圣经中应许的，你必定可以看到上帝的恩典、祝福在你生命当中了。很多人之所以错过上帝的恩典，错过上帝给的机会，错过上帝在你一生中命定的得胜的人生，乃是因为他们的心被太多的负面的情绪所占据的。我们不要成为这样的人。我认识一位被称为当今美国10大最有影响力以及最能够鼓励人的一个教授，他的名字叫 Wayne Dyer。可惜他在去年过世了。他在十几年前，在过去的好几年，我经常在公共电视上面看到他分享他人生的经验。他成为许许多多人的鼓励，成为许许多多人的帮助。他应用很多圣经的原则，鼓励人面对人生，勇于挑战，如何从人生的低谷当中走出来。他成为美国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个可以鼓舞人家、鼓励人家、帮助人过一个得胜人生的一个很好的讲员。他分享他的故事，他从小在6岁的时候。他有另外2个弟弟啊，都小他1、2岁。他6岁的时候，他的爸爸抛弃了他妈妈跟他的3个孩子。6岁之后，他就从来没有见过他的父亲了。从那一刻开始，他不知道父亲在哪个地方。他的妈妈要面对一个单亲的妈妈，带领3个那么小的孩子，生活非常的辛苦。他妈妈为了养活一家人，能够温饱，除了社会救济之外，他还要打2个工作。大部分的时间，在他成长的过程，妈妈都不在家，他需要自己上课、下课，然后回到家用钥匙打开门，自己找能吃的东西。因为他妈妈总是不在，或是偶尔有邻居人来帮助。在学校里面，经常有家长会的时候，有人问说：“你的爸爸怎么没来？你的爸爸是谁？”他很难为情。小孩子无辜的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，只是讲不出我的爸爸在哪里，只是知道爸爸不在了。在高中的时候，他打球、运动的时候、比赛的时候，很多人都有父亲来加油，很多人都有父亲在旁边指导，再来再去，只有他从来父亲没有出现过。有时候朋友问他说：“这次能不能换到你爸爸来载我们去另外场地比赛？”他总是没有办法有所交代。你的爸爸呢？你爸爸没有跟你在一起吗？很难为情。所以他成长的过程当中，他非常恨他的爸爸。他告诉自己，有一天我如果能见到我爸爸，我一定好好的骂他一下，我恨不得用个刀杀他一下，让他知道他所造成的我们的痛苦，造成了妈妈的痛苦。他内心充满愤怒，充满苦毒。一直到35岁，他交了好多的女朋友，从来没有一个稳定的关系，因为里面的情绪太负面，总是不相信人间有爱，总是不相信有人会真心的爱他，因为他认为，既然连亲生的父亲都不爱我，都忍心抛弃我的，人世间还有爱吗？所以即使交往到很好的对象，对方表示很欣赏他、很爱他，他无法接受。有一些人受伤太深了，有一些人因为被拒绝了，得不到应该得到的爱，以至于他一辈子没有办法接受爱。我碰到很多这样的人，真的，他们内心没有一个空间可以
接纳爱，因为他们不相信爱，他们不真相信有真的爱。这个男士就这样，到30岁一直没有办法成家。他的事业也是一样，一个工作换个一个工作，情绪忽高忽低，没有很好的人际关系。直到他35岁那一天，有一天他到教会，听到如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信息：你要倒空你的负面情绪，你要成为一个清新的人。你里面的容器，你的心容纳了太多的苦毒、愤怒，以至于上帝的恩典进不来，以至于上帝要再给你的祝福进不到你的生命当中。那天开始，他做了决定：我不能再这样继续下去的，我不能改变过去，但是我要好好的面对未来，我要把握未来，我不要缅怀过去，我不会再怪罪于我父亲如何的造成我们的生命多么的凄惨。我要做个决定，我要找到我的父亲，我要跟他说，我原谅了你。从那天开始，他开始试着打听他爸爸在哪个地方，已经好久没联络了。他没搬过好几个地方了，他爸爸也离开他们从小住的地方。辗转经过了1、2年的时间，他终于找到了，听说他爸爸住在哪个城市，他就开车开了10几个小时。有一天到那个城市，到警察局里面，到邮局里面，把他们爸爸名字给那些人看。你听过这个人吗？有这个人曾经住在这个地方吗？警察局说，我们好像没有印象有这个人。后来一个老邮差看到他爸名字说：“哎，我知道，我曾经送信去给这个人，一模一样的名字，也许这个人就是你要找的父亲。”这个邮差终于告诉他，这个人可能住在哪个地方。他就开车到那个住址，找到了那个地方。应门的不是他的爸爸，是一个年轻的人。那个年轻人说：“我们在这个地方住了2、3年了，但是印象中以前的房客好像是你所描述的那个人。”他心想：“哇，真的，我爸爸在这个地方，那人在哪里呢？”想一想，他到殡仪馆去了。他想想，也许我爸会不会是过世了？因为那个应门的人跟他讲说，前面那个人好像生了重病，后来就离开这个地方。他到殡仪馆去，把他爸爸名字给殡仪馆的人看，因为小镇嘛，唯一的殡仪馆。那个人说：“有了，我们知道这个人。这个人在2、3年前，我们把他埋葬在附近的一个墓地。”所以这个叫做 Wayne 的先生就开车找到那个墓地，在杂草当中很小的一个角落，杂草里面看到一个墓碑，上面刻着他爸爸的名字。他知道那是他爸爸葬在那个地方。他原本期待他可以在他爸爸还活着的时候找到他，不仅告诉他说我不再记恨你了，更重要的是他要跟他爸爸讲说，我一辈子恨你，我从小就恨你，我从小就恨不得我能找到你，杀你一刀。我告诉你，你可以不忌讳的告诉伤害你的人说你恨他，你讨厌他的行为。饶恕不代表你不表达你的愤怒，不表达你的痛苦。如果一个人伤害你深到那个程度，你也不可能忘记的。很多时候教会会教导说 ，you have to forgive and forget。你如果饶恕这个人，你就要忘记。有时候很难忘记的，饶恕不代表忘记。很多的伤害太深了，你忘记不了。但是我们可以不忘记，我们却可以不停留在那个地方。我们可以 get past， 我们可以超越。我们不要让那样的不能忘记的伤害影响我们往前进。我们仍然可以有信心的面对未来，继续往前行。不要往后看，相信上帝有更美好的预备。不要让一次的失败、一次的伤害影响你往前进。如果一个梦想失败了，如果一个人离开了你了，你要相信上帝仍然有更美好的预备。虽然不能忘记，虽然不能抹去你内心的伤痛，但是你却是可以继续的往前行的。重点是你有没有继续往前行，而不是在于你有没有忘记，有没有饶恕。不管怎么样，没有见到他亲自的父亲，但是他真的要做个决定。他从这一刻开始，我不再记恨你了。他站在他爸爸的墓碑上面，不断的诉说他成长当中因此没有父亲所遭受的启示，所遭受的痛苦。他不断的流眼泪。他跟爸爸说：“我真的好恨你，但是从今天开始，为了我的人生，我要继续往前行。我要选择饶恕你。饶恕是什么？就是饶恕是我放弃了报复的权利。
饶恕是什么？饶恕是我仍然愿意为你祷告，那叫做饶恕。饶恕不代表恢复关系，有很多的伤害很难让你恢复关系的。有很多姐妹跟我讲说，牧师，我的先生对我家暴，我的先生很有力，一不高兴就打我，就揍我。我说你怎么不报警啊？他说我不敢报警，我怕家丑外扬。我也不敢报警，因为我如果报警，警察把他捉进去，万一他被关在监狱里面，我们生活怎么办？我知道很多女士受到家暴，忍气吞声，为什么？因为不想以后有任何的法律的官司，或是更造成更大的冲突，只好默默的忍受。经常跟我讲说，牧师，你说要饶恕，所以我饶恕我先生，他每一次打我一次，我就饶恕他一次。但是我告诉他，饶恕不代表你要继续被他打，饶恕不代表你要恢复跟他的关系。如果有人对你暴力相向，你应该选择离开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可以饶恕他，但是你不能生活在暴力当中。只等到哪一天他愿意承认他自己的错，只等到哪一天他愿意改变他暴力的行为，你才可以恢复关系。你可以不报复，你可以继续为他祷告，爱他，但是你不需要跟他恢复以前的关系了。那是饶恕真正的定义。不管怎么，这个弟兄在那哭诉，跟他的爸爸说他如果恨他，然后选择就从此不再让这个事情停留在他的生命当中，影响他往前进。从那一刻，当他在哭泣的时候，他发觉一股负面的情绪从他身上离开了，他发觉一股从所未有的平安喜乐进入他的生命当中了。那是为什么？他倒空他生命里面容器里面的负面的情绪、苦毒、愤怒，以至于上帝的平安喜乐信心可以注入他的容器里面，注入他的生命。从那一天开始，他的生命改变了。他进到学校，完成了博士的学位，慢慢的发觉他很有演讲的恩赐，他很会鼓励人，他很会安慰人。慢慢的发觉上帝使用他悲惨的成长过程，成就了上帝的计划。上帝透过他的经历，成为别人的恩典跟祝福。从博士学位拿到之后，他开始里面那一些鼓励人、安慰人的潜能被神开发出来了。没有多久，他成为全美国、全世界非常出名的可以鼓励人的人。这一切之所以能够成就，乃是因为他做了个选择，他倒空了里面的苦毒、里面的愤怒，他做个决定，他告诉自己：我要倒空它。你也要做同样的决定。每一天早上起来，甩开昨天、过去一个礼拜、过去一个月、过去几年别人对你的伤害所造成的苦毒。每天早上起来，甩开同事对你的不公平的待遇；每天早上起来，甩开你做的错误的决定，不要再活在懊悔当中，不要再活在自责感当中。知道上帝已经饶恕你，知道上帝已经赦免你了。我们都会犯错，我们都会做错误的决定。我们经常来到上帝面前，祈求上帝的饶恕，那很好。但是我们要更进一步的领受上帝的赦免。很多人只停留在求神赦免他们，但是没有真正领受上帝的饶恕，他没有真正相信上帝已经赦免他们了，以至于老是看不起自己，以至于老是活在自责当中，无法轻省的、有热情的面对人生。你要懂得饶恕别人，你要懂得饶恕你自己，原谅你自己。我觉得一个人最悲惨的，莫过一生没有办法原谅自己。没有办法原谅自己做了错误的决定，应该做的没做，应该给予的没有给予，经常会活在这样的懊悔当中。不要成为这样的人。上帝已经饶恕你、赦免你了，你何不为饶恕自己、赦免自己？你只要愿意悔改，悔改意思是愿意承认自己的错，然后不再犯同样的错误，那就是悔改。你就可以确定，上帝已经饶恕你了。不仅饶恕你，上帝还有更美好的预备在你的人生等着你去经营。你要这样信心。我们不要活在这些负面的情绪当中，我们要倒空它。圣经里面诗人经常这样讲，大卫说：“神啊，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，使我里面重新有个正直的灵。”也许你没有办法倒空里面的负面的情绪，但是神却可以创造一个新的心给你。让神的话语，让神的应许不断的住在你的生命当中。每一次你看圣经，
每一次你聆听诗歌，每一次在敬拜赞美声当中，你感受到神的爱、神的接纳、神的饶恕、神的怜悯，神就在为你造一个清洁的心。当你的内心是清洁的、没有污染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活得平安、活得喜乐，经历上帝为你预备的丰盛的生命。我们要这样的信心，不要让任何负面的情绪阻挡我们往前行。不要让苦毒、不能饶恕、不能接纳、怀疑，甚至对上帝失去信心，影响我们得着上帝为我们预备的丰富的未来。我们朋友不要成为这样的人。我听过著名的画家达文西，他在画耶稣最后晚餐的那一画的时候，里面有耶稣跟12个门徒。他在画室里面，在圣灵充满当中，画出每一个耶稣的门徒的个性跟长相。那耶稣的门徒其实都不是很完美的人，耶稣的门徒其实很多软弱缺点的人，特别是犹大，他出卖了耶稣。所以在画犹大的时候，他要找一个可以代表一个背叛耶稣的人的表情的时候，他怎么找这个人？他到监狱里面找一个罪犯、杀人犯、背弃人的囚犯，到他的画室里面，让他坐在那个地方，根据他的表情，根据他的长相来画出犹大的表情等等。每一个耶稣的门徒，他都根据这个人的背景、这个人的当时的生命的情况，找出同样的人。只有耶稣，他不知道怎么画，因为你找不到一个人像耶稣一样，可以在那个地方让你画耶稣。导致他求神，让他可以把耶稣真正代表上帝的爱、慈祥眼神等等能够画出来。他把画布放在画室架子上面，他坐在前面求神启示他，圣灵充满他，他不断画出耶稣的表情、眼神等等。画到一半的时候，有几个小孩子跑进来了，不小心呢把他的那个画具踢倒了，水跑出来了，很多画那个笔都掉地上了。他非常的生气，他指着那个小孩子，把他赶出去了。孩子出去之后，他坐下来，他发觉他没有办法再画耶稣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那边太多愤怒，太多生气了，他没有办法，神的灵不再充满他，他不再有灵感可以画出耶稣的表情了。他心想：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后来心想：我里面有太多愤怒。耶稣是爱，耶稣是饶恕，耶稣是接纳。他做一个选择，他跑出去找到刚刚他骂他那个小孩子，跟他说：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这样骂你，你知道吗？你只是把我的话剧踢翻而已，但是我却把上帝的灵的管道去阻塞掉了。我不要这样，你饶恕我，你原谅我好吗？那孩子说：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他祈求这个孩子的原谅，他跟他道歉之后，回到画室坐下来，再次要画耶稣像的时候，神的灵充满了，他灵感来了，他创意来了，他终于画出那个最后晚餐里面耶稣那温柔慈祥脸色的画像了。只因为他的心被清洁了，他没有带着负面的情绪。同样的，神其实给我们很多的机会，给我们很多创意。上帝在我们人生道路中安排了很多祝福恩典在我生命当中，是不是因为你里面的容器被太多负面的苦毒、自责、无奈、怀疑、没有安全感等等占据了太多，以至于容不下上帝的恩典跟祝福？不要成为这样的人，很可惜。我们要清洁我们的容器，我们要倒空我们里面负面的情绪，好让上帝的平安、喜乐、能力、创意等等进入我们的生命当中。我相信，如果你定期的这样做，你的生命会不一样。我相信，如果你定期的这样倒空负面的情绪，你会看到上帝的恩典，看到上帝的祝福在你生命当中呢。我希望你可以成为这样的人，我希望你可以经历这样的恩典跟祝福的。人生充满了挑战，人生有些事情我们无法预测的。原本应该爱你的人没爱你，原本不应该离开你的人离开你。其实我们信神的人也是一样。这里面讲到说，日头照好人也照歹人，神降雨给义人，也降雨给不义的人。所以即使你完全的信靠神，
即使你每个礼拜来敬拜赞美神、参加聚会，即使你奉献、你祷告，不好的事情还是会降临在我们生命当中的。好消息是，一个信靠神的人跟一个不信靠的人，他的反应却可以完全的不一样。不信靠的人认为自己倒霉，没有未来，认为人生不公平；信靠神的人知道神让凡事互相效力。信靠神的人知道，即使看似不好的情形，看似要成为我们人生绊脚石的事情，上帝必定使用它，成为我们人生的踏脚石，让我们更上一层楼。信靠神的人知道，神让凡事互相效力，让相信神、爱神的人得到益处。因此，我们的反应不一样，我里面的容器所容纳就不一样。因这里面容器所容纳的不一样，我们人生就不一样。我们要这样的信心，我相信你的人生可以充满平安，可以充满喜乐。你可以看到上帝的恩惠、上帝的祝福的，你可以看到上帝的医治会有更新的，关在于你里面所容纳的什么。是不是你的容器无法容纳上帝的恩典跟祝福？上帝要医治你，但是你里面有太多的怀疑。上帝要给你再次的机会，但是你已经沮丧了，你已经忧郁了，以至于看不到上帝的机会。上帝要在你敌人面前摆设宴席，为你伸冤，但是是不是你的容器里面有太多不能饶恕，以至于你看不到上帝为你伸冤？我们不要成为这样的人，很可惜，上帝已经做了他该做的部分了，你也应该做你该做的部分，把它倒空，凭着相信神，引流出在里面污染你心里的所有负面的情绪，在里面污染你的苦毒，不能饶恕，不能原谅，不能接纳等等，倒空这一些，我相信你里面会充满平安，充满喜乐，充满祝福的。不仅你会有真的心意层次的平安喜乐，你的人生也会不一样。愿主祝我每个人。全心全意信靠，每当我灰心